经过度拉长了啊。这是一台奔驰 R350啊，客户反映的是急加油的时候啊，共振异响特别明显啊。其实它急加速共振异响的问题啊，就是它这一坨的分动箱啊里面的链条啊拉长了。下面呢，我们把分动箱拆开，给大家看一下这个链条到底拉的有多长了啊。这个奔驰的分动箱啊，我们已经拆掉了。我们发现呢，这个链条啊，已经过度拉长了啊。这个是第一个问题，它的异响的来源呢，还是这个差速器这里面松晃了啊，导致它异响共振，就是这两个东西坏了。我们维修的方案呢，就是更换一个链条，换一个差速器，这台车的分动箱问题呢，就可以彻底解决了。